昨天晚上微微把小孩打得也是够呛了，今天晚上微微再战小孩。我们现在正在给大家带来是半决赛，是半决赛啊。赢了，这是一个抢食的比赛，赢的话就要晋级到决赛。半决赛抢食，决赛是抢十二啊，冠军8000，亚军6000，季军4000，殿军是2000。今天晚上比赛，还没有关注过主播的朋友，给大家给我点个关注，可以吗？现在的比赛是来自于微微对战小孩，今天晚上半决赛的第一场，下场是河池对战赖爸。何时得打下吧，然后再打一个30名，再打一个冠军。压力动力实力，红中哥终于开了，着急了吗兄弟？欢迎兄弟回家啊，又看到你来捧场，谢谢支持。何时那个不是打完这个，打完这场就是何时的啊，这个今天晚上人少了，今天晚上就4个人打嘛，那一个一个排着来，不是同时进行的，不是二龙，不是二龙啊，是赖霸。咱们先把咱们的小红心票价吧，把手上小红心票价给主播加点推荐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正在带来的是拳皇九八这两位高手。这几天如果说你一直关注咱们这个比赛的朋友，应该对于这两位朋友应该有非常大的了解了。小孩活捉了微微，看到了希望了，对面只剩下一个大门五郎，但是小孩这边的话还是有2个人，马上上来就是一个大跳腿踢，现在要控制场上节奏，把微微推到板边准备打得。他现在也不是贸然进攻啊，还是在一点点的利用自己的距离优势套路对方出完高手。那么现在抽到对方下盘之后，确认一个 Max， 确认一个超必杀啊，八十米送手梦弹，再来第二个八十米，要赢了。小孩这里还有，我去，微微费了这个气 AB 回来被小孩刚好直接原地小跳百合折啊，勾到后脑勺，给他点个赞好吧。比赛越来越精彩，目前小孩终于把比分给他反超一分了，但是只是一分，比赛也是刚开始抢食的啊，长盘局。微微叫郭振威啊，对，来自于湖南，小孩来自于广州啊，来自于广东。直播间有湖南的兄弟刷一个6啊，广东的兄弟刷一个9啊，不是湖南，不是广东的兄弟刷69。这两天微微打小孩打的非常有心得啊，小孩的不足后我在他面前基本上没有活过机场的时候，完全被他八指压制。本来小孩是打的算盘挺好的，本来是想用不知火来克对方的八神庵的，但是这两次比赛一直被微微教育，不知火我今天晚上能不能挣出来，加油小孩，微微也要努力了。面对这个老玩家小孩也是，这不被小孩再次跳出冲啊，下低跳低再下 C， 直接确认超必杀指封。我们现在正在给大家带来是拳皇九八这场比赛的直播，目前微微对战小孩，加油。大家觉得今天晚上冠军会是谁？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冠军是谁？是微微还是小孩，或者是何池还是赖霸？其实我个人比较希望何池能够拿个冠军啊，好像我印象当中微微跟何池都没有拿过比赛，拳皇九八比赛的冠军，你们记得有吗？咱们不管大比赛还是小赞助啊，老二缺一个冠军啊。那我们现在看微微，欢迎西若林兄弟回家，晚上西若林。何池厉害起来，也很强的，是不是？就像微微一样，
V 之前大家都不怎么看好 V 的实力的，这两次打小孩打得也非常好啊，每个人都有机会拿冠军的，毕竟能走到半决赛的阶段已经用实力说话了。小的八神今天晚上打得非常骨感，进攻欲望非常强烈，但是打大门有点心结，小孩开始准备打防守战。哎，回来了，回来去了。咱们现在不着急，一步往前推进。小孩现在发起进攻。咱们大木狼现在手上有一颗气，不敢轻易睡觉。那么现在大门五狼马上被打满两颗气了。好，哎呦，这个单发确认发准给力，但是打不死。微微还有机会，咱们打这个起身得。微微还有十秒钟，小孩就控制在这个三个身位的距离，只要你过来就是重拳。哎呦，相杀一次，但是小孩在一个人数上优势，他还有一个人，微微没有人了，所以说小孩赢了，给他点个赞，好吧。